我是大海。有人问我，你这个车子是自己改装的还是定制的？我这个车子嘞是定制的，不是自己改装的，在山东德州定制。我这是第二辆车了，我第一辆车那个已经出手了。第二辆车嘞，我这个车我也简单说一下啊，这个车嘞是什么嘞？是这个把式的，骑行两用的，就是在这儿可以徒步推着走，也可以骑着走。有人说你怎么骑嘞？这个在这儿，这个座椅在这边，推着它的目的是什么嘞？推着它就是，那个时候计划直播，但是我现在没有直播过。就这里是一个直播架，焊了一个这个柜子，在这可以，这有放声卡，这里可以加手机。我把这儿呢就装了一个，这是一个小音箱，小音箱呢可以在路上听歌。那个因为那个可以插卡，可以插上 U 盘。这个是我的工具箱。我这里边放的充电线啦，各种工具都在这里边。这个车还有一个亮点在哪儿呢？就是这个刹车，大家看一下，它是可以脚刹可以手刹的，两用的。你看这种也是改装的，改装的它这个刹车管用在哪儿呢？前刹车也可以刹。你看我这儿前刹车有一个大刹车盘，在这儿。前刹车也管用，它现在已经前后连到一块儿了。这个车子，这是车的前边，这里呢加了一个板儿，可以打起来，在这可以吃饭，因为这有遮阳棚嘛。这个遮阳棚打开以后，在这儿吃饭嘞，喝个茶嘞都可以。而我这个也是个亮点，我没有打开过，哪天了？我给打开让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一个观景窗，可以把它打起来，打起来在里边坐到里边特别的亮。车顶呢，我装的是5块软板太阳能板，大家看一下，装这5块，装这5块呢，我计划把太阳能板下边再加大，把它再加大一点。加大了，侧面不装了，就车顶把它铺满以后呢，让它弄成可以折起来的、折叠式的、升降式的，对不对？车里边呢是什么呢？车里边就是一张床。你看啊，它分2个部分。其实这个车整体就是3个部分：前边驾驶室，中间睡觉，后边洗澡的地方，放的冰箱、洗衣机。都有，这还做饭它从后边打开了。睡觉的地方呢，这有一张床，呢打开灯啊。这有个桌子，这个桌子嘞是个升降式的，放下去以后，那有床垫，整个把它铺满以后，整个这车里边就是一张大床，前面是额头，衣服被子都在前面放着嘞，可以放好多东西。车里夏天不太热，有电扇；太热了有个小空调，在前面那儿是个微张空调。它这个车呢是大致上的形状是这样，但是为什么说叫定制嘞？你可以根据你的想法再改变一下，就这个方便。我这个车做的时候呢，原先那个都是尺寸，人家都是统一的，厂家给你统一了。我这个就是按照我的要求做的，所以说我这个叫定制的车，但是不是咱自己做的啊。这里有一个放东西的地方，这儿下边很深，这可以放到里边东西它出不来，可以放点东西。但这就是个洗澡地方，这就是我这个3人房车。后边做饭。后边已经锁起来了，大概就是这车就是这样子。